望两个失联的钓客和中国的海警救起，因为其中一个是士官的身份，讲中国要咧调查，又无愿意放人。国安局长蔡明言讲，大家拢会接到相关进度的汇报。海巡署嘛透过管道等咧沟通协商。另外有关这个南海，因为即摆情势紧张，都惊这个局势会愈紧张，所以国安局讲，这个阶段无建议蔡总统登就太平岛。国安局早起嘛到立法院来进行着机密的会议，所有人拢必须爱交出着手机甲切结书，而且经过金属探测器探测了后，才会当入去会议室。立法院技术人员要求先出示切结书，也得爱交出手机而且通过金属探测器的检测，才会当进入会议。因为国安局今日到立法院参加机密会议，随后在公开部分指出，中国军事已经冲击到区域的稳定，加大了对台湾的灰色地带的袭扰。一方面来重申深化两岸的融合发展，但另一方面，他也要求来加大反独还有反外力的一个介入，试图透过软硬两手策略的操作来持续对台湾进行施压。如今南海的局势紧张，立法院外交和国防委员的国民党调委马文君摆定伫5月16日被前往太平岛考察。经过未少拿赢的立委认为，总统蔡英文应该伫5月20日下任进前登岛，宣示台湾伫南海的主权。总统的登岛的动作会不会被国际社会解读成是激化紧张情势的一个举动？南海地区的军事化程度非常的高，总统的座机会不会有相关的飞航或维安的问题？没有办法来降低一些不确定的因素的话，现阶段我们不建议总统去太平岛。中国在金门当中并存的时阵，两岸已经停止大规模的搜救。严格17号，金门两个坐船出海钓客，跋落海了后，却被中国的海警救起来。因为其中一个是军人，身份敏感，中国高打，拢也袂放人。海巡署也透过相关的沟通的管道，持续的针对人员的接送回来，有进行非常密切的沟通。我们每天都有接到相关的进度的回报。波特船它是一个浮具，而非船舶，它跟三无船完全不太一样。当天是低世界，也就是大雾，他个人本身也看不到光。我们在岛上用了很多强速的光。两个金门的钓客到底当时才会当平安回来，嘛看能着两岸各方面的政治考量。你好，我是宋彦明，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紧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